香港知名男星 TVB 前艺人林俊贤，早年因帅气的外表是不少港剧迷心中的荧幕男神。这些年林俊杰的事业重心一直都在内地，参加各种商业演出，偶尔也会客串一些剧集。近日一段林俊贤在浙江义乌登台的唱歌画面引起热议，在画面中林俊贤身穿白色 T 恤，整个人依旧非常帅气，演唱了张国荣的经典歌曲《风继续吹》。可以看到今年63岁的林俊贤身材依旧健硕，饱满的胸肌和结实的双臂。林俊贤对于自己外形有很高要求，平时非常注重保养，除了在饮食上有严格控制之外，每天坚持运动。在林俊贤的坚持和努力下，除了有令人羡慕的结实身材之外，容貌也没有太明显的变化，甚至相比年轻的时候反而更多了一份成熟男人的味道。值得一提的